39件，去年全国出口欧美最多的五金工具。最后一件民间高手发明的，第39名。开了50年补胎店，老师傅推荐给我的电动液压千斤顶，小姐姐都能轻松换轮胎，插在汽车的点烟器上，按下开关就可以轻松平稳上升，能够顶起5吨重的家用小汽车，升降的高度可以随意的控制，轿车、越野面包、皮卡、微型货车都可以用，用这套工具换轮胎轻松不费劲。第38名。家里的推拉窗、推拉门、推拉不顺畅怎么办？其实就是下边的滑轮坏了，只需准备几个通用型的不锈钢轨道滑轮，自己就能换。换好以后非常滑溜，还没有异响。第37名。一把多功能卫浴扳手，开口大小可以调节，可以拆卸这种检查口、卫浴洁具底部，加上这个还可以拆卸水龙头软管，像这种螺帽也可以轻松拆卸。第36名。10年用不坏的锂电池电风扇，纯铜的无刷电机风力更加的强劲，吃饭、休闲、宿舍、学习、办公、卧室都可以用它。2档风力调节，充一次电可以用一整天。第35名。看见没？各种家禽剃毛都可以使用的大功率电烙铁，它插电立马就热，用它烙猪爪缝隙的腿毛就非常轻松，省力又快速。家里如果有养殖的鸡鸭猪羊的，用它除毛那是又快又干净。第34名。13名。第32名。第31名。有了这个支架，手电钻就可以变成台钻，只需要把手电钻装在支架上固定好，可以垂直钻孔打孔，换上不同钻头就可以打不同材质的孔，还可以限位高度，配合快速抬前就是一个小型台阶。第30名。这是一款特别实用的拉爆螺丝啊，使用也非常的简单啊，打好孔，把咱那个拉爆螺丝啊放在里边，拧紧之后再把这螺丝退出来啊，准备好咱们要固定的挂件啊，越拧越紧啊，特别的牢固啊。第29名。家里有这种喝完的酒瓶，千万不要扔掉，切开就价值连城，就用这种切割小架子就可以，把酒瓶放到上面这么转出这个小白杠来然后往里边倒点热水然后再倒点凉水，啪的一声立马就开了，就是这么简单。切口非常的平整，打磨一下可以做一些工艺品第28名。这个就是大家一直在寻找的迷你发电机，你别看它小，它的功能非常的强大，只需要手摇10分钟就可以使用2-3个小时，它可以给各种用电器充电，还带照明灯，还支持220伏电源输出，户外还可以用它煮个泡面，带个笔记本电脑，开个风扇，带个车载冰箱，点灯照明，只要是150瓦以内的电器都可以使用，特别方便。第27名。大个牙的一个压管架，输油管、柴油管、空调管、打药剂管全部都可以，只要是低压的管子全部都可以压啊。第26名。很多人不知道这种大石头是怎么劈开的，其实是利用这种劈石器越砸越膨胀的原理，一点点的将石头撑开。操作也很简单，首先在石头上依次钻几个小孔，然后把劈石器插进去，再利用锤子敲击，不管多硬的石头都会敞开心扉。第25名。这是每个电焊师傅都想要的高级电焊钳，咬口自带加持角度，接线也非常简单，一穿一折，再一套用螺丝锁紧就可以，适当的调整手法，焊接出来的都是精品。反过来还可以敲击焊扎用。第24名。
看着像个手电筒，其实它是专门为我们维修学习设计的高清数码显微镜，插在手机或者电脑上就能用。它能够放大50到1000倍，把物体放到镜头的下面就可以观看。无论是搞维修、学习、查看微小物品都能用。看着很干净的手放在镜头的下面，指纹里的细菌都能看得一清二楚。第23名，你说这是哪个愣头青发明的？脑瓜子是真好使哈，一把斧子3种用法。如果你这样按把手，这就是一把铲子，可以用它来铲树枝、铲墙皮子都可以。反过来这样按，这就是一把斧子，可以劈，可以砍，这个地方还可以割，是一把镰刀。如果你反过来这样再去按把手的话，这又秒变成了一把锄头，可以刨。用螺丝上紧就可以，一把斧子哈就干了3样的活。这个创意怎么样？第22名，这就是大家一直在寻找的可视内窥镜，一体的设计，打开就能用，用它就可以查看各种机械，映线可以随意弯曲，内部带有照灯，亮度可以随意调节，屏幕图像还可以180度旋转，各种下水管道维修检测都可以用到，还可以水下看鱼，特别清晰。第21名，大小可以任意的调节，而且还是双向进轮的。拧螺丝不用看大与小，一调就能拧，再也不用来回的更换扳头，一把扳手可以顶多把扳手。第20名，水缸、水塔、水桶也能安装水龙头，先用开孔器做一个洞洞出来，再连接一组固定的小配件，接上水龙头就相当于加了一个出水口，不管是用水还是泡酒、腌菜都很哇塞。第19名，以后家里需要打磨东西，可以备上一个这样的手摇砂轮机，就这样卡在桌面上，拧紧固定好，手摇轻便省力，不费劲，这样用来磨剪子、磨菜刀都很方便。第18名，这是工程师最新发明的多功能免调节活口扳手，它的扳口带弹簧，会自动咬合，不用人为调节。用它安装各种水软管件，维修拆卸螺丝特别好用，既是扳手也是管钳子。第17名，咱们农民老铁就是聪明啊，只需往杆上这么一套拧紧螺丝，这就秒变成了一个高空摘果神器，各种水果都可以摘，再也不要像猴子那样去爬树，摘了不安全。用它的话，10米、8米的都可以手到擒来。第16名，用这个免打孔的桌腿，自己就可以做小书桌，它可以夹持的厚度比较大，木把、10英尺的大理石都可以用它来当桌面，非常不错。第15名，用这种钻头就可以自己做手串圆珠子了，安装在手电钻或台钻上，找一块好的木材，正反钻一面，再自己打磨下，流光水滑的珠子就做好了。第14名，快速接头，一次安装，终身受益。不管你是油是水，连接管子的地方都能用到它，好安装，好固定，耐压力强，不脱扣，想断就断，想接就接，滴水不漏。第13名，就这样公司，我看着都着急。现在的老师傅都在使用这种带棘轮的公司手柄，装上丝锥就能连续操作，公司不用倒手，效率快，还省劲，一键切换正反转，特别实用。第12名，普通扳手拧螺丝还需要倒手，真麻烦。看看工程师最新研发出来的双头劈叉扳手，6到25之间的螺丝这一把都能搞定。使用时会自动适应螺丝大小，拆卸螺丝不用倒手，真的太方便了。第11名，就这个小东西就能有1000斤的力量，不管是平地牵引还是高空吊物都可以用。今年种了很多玉米，就可以用它来上房了，正反自锁调节，上下都安全。把它固定在地下或者做个架子，固定在架子上就可以用。第10名，碰到螺丝杆长的，普通套筒有劲使不上，这个时候我这个套筒扳手就派上了用场。不管你螺丝杆有多长，咱都能放得进去。空间不合适，咱还可以用另一头，也是加长款的，反正有杆没杆的咱都能拧。第9名，终于发明出来了，这是新型多功能多角度虎台钳，它的钳口夹持特别的大，能夹各种金属物件，在切割打孔时无需调节物体的角度，在台钳上就可以直接调，真的太实用了。第8名，有这个小吊轮，自己可以做推拉门或者是小航车了。套在脚缸上，你怎么取也取不下来，非常的安全。下边再配几个轮子，作为推拉门使用，特别的顺畅。第7名，以后搭棚搭架子不用电焊焊机，就用这种不锈钢的管卡扣，先把架杆穿好，用螺丝固定上就可以了。用它搭好了架子，结实牢固。它配件齐全，什么2通、3通、10字通、4通、5通随便用，不用了还可以取下来重复使用，非常的方便。第6名，第5名，不
不管你是干啥的，都可以整一个多用的小台前，找个台面就能夹上，不展开的时候就是一个大平台，敲敲打打的很方便，夹上东西操作起来更方便。第4名，一片能顶几十片的多功能切割片，直接装在角磨机上就能用，用它就可以切割各种瓷砖、陶瓷，切割面非常平整，还可以切割玻璃、各种酒瓶，不只能切割，还可以打磨。第3名，现在设计出了这种能打方孔的钻头，它可以装在机床上使用，也可以通过这种安装支架安装在手电钻或者冲击钻上来使用，这样打出的孔又好又快。第2名，终于知道街上的路灯为什么天黑自动亮灯，原来是安装了这种路灯光控开关，把它左边2根线接电源，右边2根线接灯，插上光感探头，这样晚上探头感受不到光线自动亮灯，天亮自动关灯。第1名，可以用来拉紧钢丝或者铁丝用的紧固器，采用镀锌材料制作，表面光滑耐腐蚀。先固定好一头，再把另一边穿过到紧扣钢架，找来一把扳手拧几圈就可以让钢丝绷紧。大棚紧线拉直神器，